病成这样，白天跟学校，晚上跟园子，两头盯，病得比较严重，缓了好几天了。里根同志呢，在说了一回哈利波特以后，成功的就病了。我代表全球20万哈迷向他表示衷心的慰问，祝愿他晚点康复。他这书不好说，刚才是高老师七侠五弊下场，这儿歇会儿，待会儿还在那边窜一下。咱们接茬说咱们这个八仙传。本来我还想这周我替三队的演员演出，我是不是还得替着他们把他那书目说下去呢？后来一琢磨呀，没法说。怎么呢？里边看那哈利波特，他说头一回就已经说到上飞行课了。然后我要说的话，头一回连这个小会金区我都出不去，他这个太秃噜，他那书没法接着他那说，我就别给他刨了。回头说完了，您各位再购买他的票吧。不仗，咱说咱这八仙传。书接上文，八仙在座的可能都比较熟悉，民间传说也好啊，古典的故事也好啊，戏曲的曲艺反映这方面的题材也比较多啊。京剧有八仙过海，你要听梅花大鼓有湘子上寿、韩湘子，各种文艺作品反映这个比较多。讲的呢主要是道教的故事。提这个道教创始人必然就是太上老君，说神话人物太上老君，实际历史上这个人物呢姓李，单字名耳，字伯阳，李伯阳，李伯祥他大哥李伯阳，伯字儿，又有一个名字叫老丹，一个耳一个染呢。在历史上降生在楚地苦县赖乡屈人里，这是历史记载。太上老君确有其人，而且这个年纪比较长，据历史上考史料的话，他100多岁，神话里边说他出生500多岁，也不知道是可能一个实岁一个虚岁，不知道怎么算的。我这书里边说吧，500岁，降生在楚地楚县。老君投胎之前，咱们说过这么一回，提过一句，投胎81化。其中第17化的时候，投胎第17次才是这个李耳李先生，道教创始人。实际创道教东汉的张道陵，他创的道教，奉太上老君为这个道教之祖。在老子他那个时期，他并没有说我要创一个教叫道教，这没有。可是有传人没有？有，确实有传人。后代道教比较有名的庄周。庄子这是道教比较有名的这么一位，跟太上老君关系最近的一个，历史上确有记载的这么一个他的徒弟，此人姓尹，叫尹喜。历史上有这么一本书叫《观尹子》，后世人根据这个尹喜写的9篇文章，这写的就是太上老君的这位徒弟。那么这位尹喜，尹大人当初是居官为宦之人，在哪儿当官呢？就在函谷关这个地方。函谷关现在的河南灵宝，离这个灵宝往北啊，大概有个可能是15公里左右这么远的一个地方。函谷关历来的兵家必争之地，远到春秋战国时期，近到抗日战争时期，这个地方都发生过许多比较著名的战役。关塞要口东接这个东距一个绝涧，西接高原，南接秦岭，北塞黄河，军家必争之地。当初太上老君投胎500载，去世以后作化升天。有人说老君死了，可是按神话说法老君没死，当初投胎玄妙玉女，就是后来那位碧霞元君，投�胎怀了多少年？怀了81年，生下来之后头发胡子全是白的，
额有参天纹，生下来脑袋上就有抬头纹。后来要不相声里边怎么有那么一句吗？我刚生下来我就退休了，我估计这说的就是太上老君。怀胎八十一载，生下来就老了，生而能言。在这家里边呢，多少年也是度化穷人，度化有缘之人。一直到作画的时候说，西方天竺国新出了一位圣人，我要到天竺国去访一访这位圣人，跟他交交朋友。这个圣人是谁呢？就是释迦牟尼。说我要出函谷关，说完之后就不言语，坐在家中就不动。家里边下人过来一探太上老君这鼻息，就明白这已经归天了。实际死了吗？没有死，真魂出窍之后化成人形。家里边有这么一个家丁，姓徐，叫徐甲。徐甲给太上老君赶着车，可就奔函谷关来了。出函谷关要奔安息国。这个徐甲呢，给太上老君赶车赶了多少年？按咱们神话说，老君活了500岁，这位徐甲给他赶车赶了200年，每天的工钱是100钱。这200年，太上老君一个子儿都没给过他，该到当时一共是720万钱，过去三百六十天一年嘛，按这个日子算，徐甲给他赶这车奔函谷关。函谷关这个地方有名，他说要去天竺国访圣人，路上还有度化一人。度化这人是谁呢？就是这位尹喜，这位尹大官人。函谷关在古代有名，还有这么一个典故，早先各位可能知道，鸡鸣狗盗这个成语就打函谷关这儿来的。鸡鸣狗盗最早说的是谁呢？孟尝君，春秋战国时期齐国的这位最好交朋友的这么一位官人，孟尝君座下3000客。你要听隋唐一说到这个秦琼的时候，必然有这么一句叫交友似孟尝，实际这不是一句好话，这是骂人的话。您在座哪位真要交朋友跟孟尝君一样，你可就戴了绿帽了。为什么？据历史记载，孟尝君的他的一个媳妇儿跟他座下3000客里边很多人关系都不错。孟尝君知道不知道？知道，有人跟他说过，你养这么些个闲人，这些人吃你喝着你的，完事这还得用着你的啊，怎么用咱就甭说了。您什么态度？孟尝君付之一笑，显得自己很大度啊。这个年轻人嘛，在所难免，这犯了错误可以原谅。实际孟尝君这个人心眼很宽，很大度，不是那么回事。怎么回事？这孟尝君小心眼体现在于什么地方？有这么一事例，孟尝君要到秦昭王这儿拜访，途经赵国，赵国这儿有一个县，县城里人不多，好多老百姓听说过孟尝君最好交朋友，说看看这人长什么模样啊，坐下3000客，好，这人得多的能耐。道旁人都查满了，就看车里边坐这个孟尝君打这儿过。有人呢就说了那么一句，嗨，孟尝君交友这么广阔，这么大的能为，感情是这么矮的个儿，就说了一句他个儿矮。确实孟尝君个儿高。孟尝君闻听大怒，当时就吩咐自己这3000个座下客干什么呀？下去找谁说的这句话，他听见了。结果赵国这一线被孟尝君座下这些客人给宰了100多人。他媳妇儿跟人有一腿，他付之一笑，人说他一句他个儿矮，他宰了100多人，你就说这是个什么货色。实际孟尝君我看史料说我不佩服这人，而且他坐下3000客，历史上说嘛，皆为鸡鸣狗盗之辈。怎么叫鸡鸣狗盗呢？鸡鸣是鸡鸣，狗盗是狗盗。坐下3000客，他到秦昭王这儿，秦昭王想拜他为相，觉得这人不错，有能耐，能够团结这么些个有生力量，甭管是好人坏人，是流氓的，是文人的，当然也差不多啊，都团结过来拜这个人为相。当时酒席宴间说的挺好，等这酒席一散了，有人跟秦昭王说，说您这个不能拜他为相，怎么这个人虽然说他手底下这么些人鱼龙混杂，什么人都有，你要把这么一个人弄到秦国来，将来咱这秦国可是一祸害。后来秦昭王就活动心眼了，怎么办呢？就把这位孟尝君就给软禁起来了。
孟尝君没办法，手底下这些坐下客有朋友给他出主意，什么主意？这秦昭王有一个最喜欢的一妃子，你跟他那儿走走后门。这妃子喜欢什么呢？派朋友去到那儿一打听，这妃子最喜欢的白狐裘，拿白狐狸毛啊做这裘皮大衣。孟尝君一抖着手干了，怎么呢？齐国还专门出白狐裘，他来的时候带了一件，可是这件现在已经不在手里，已经送给秦昭王了。这怎么办？底下这有人给他出主意，您别着急，我有一手绝活，挖窟窿，我去皇宫里偷出来。挖窟窿，狗才刨窟窿的钻狗洞啊，到那儿去挖窟窿，把这白狐裘偷出来了。偷出来之后给这妃子一送去，妃子满应满许，在秦昭王面前说两句好话。秦昭王说，那得了，那就给他放了吧。这话可是夜里说的，放了他那就白天放了。孟尝君还等得了白天，连夜赶紧走，带着自己这些朋友就奔函谷关来了。只要出了函谷关的地界就算是没事了。可是来到这会儿呢，秦国的法律到夜里边这城门就关，什么时候开呢？得听见鸡叫才能开。手底下又站出一个，我有这能耐，我给你学一鸡叫，学的最像，咯咯咯一叫。当时这城门上一听，这怎么听着有鸡叫啊？他这一叫不要紧，整个这是秦国的鸡，离远离近的听见都跟着叫开了。半夜鸡叫嘛，那故事咱都知道吧？有一个这起哄的，马上这群鸡就跟着架秧子。说相声的特点，这鸡一叫，城门开了吧？实际离天亮还早着呢，城门大开，这么着出的函谷关。历史上这个地方非常有名，而出了这儿就安全了。为什么？兵家必争之地。老君来到函谷关这会儿，骑着也坐着这么一辆牛车，这个牛车拉车这牛啊，可不是一头普通的牛，书中暗表，这头牛是上方武帝送给太上老君的这么一个礼物。老君作画的时候说要去天竺国周游天下，要访圣人。临走的时候呢，上方武帝知道这件事情，说这不能让老君就这么走啊。这五个人聚到一块儿，哪五个人呢？上方武帝按东方甲乙木，南方丙丁火，西方庚辛金，北方壬癸水，中央戊己土，五个方位。这五个神仙的历史上确有其人。五天帝，东天帝伏羲氏，占青帝按青黄赤白褐这五个色分嘛，五方位。东天帝伏羲，南天帝就这位赤帝啊，赤帝就是咱们比较熟悉的那位炎帝，咱大伙儿炎黄子孙嘛，炎帝神农氏。黄帝就这中天帝，这个大伙儿就更熟悉，黄帝轩辕氏。北帝有北丐，我记着北帝。北帝是谁呢？颛顼氏。颛顼在历史上也比较有名，这么一个皇帝，在他那会儿呢，创留了中国的第一首国歌，叫《成云》。颛顼帝，北帝也叫贺帝，这字应该是黑，在这上古念贺，贺帝颛顼。西方庚辛金这位伯帝，少昊。提少昊，大伙可能不知道，少昊有一个后人特别有名，此人姓嬴，单字名正，历史上咱们大伙管他叫秦始皇。嬴这个姓现在不常见了，姓嬴的基本上都是少昊帝的后人。你甭管秦始皇是不是亲生的，是怎么着，反正最后落到这一支上了。嬴政，姓嬴的就是少昊这一支传下来。这武帝凑到一块商量，老君去天竺国访圣人。老君在咱这儿也算圣人，到那儿去就那么走着去，就说会法术，让人看着笑话，怎么办？送他一匹巧力。送什么？送头牛。实际这不是一头牛，这礼物谁出的呢？这位青帝伏羲氏。伏羲手底下有这么一条龙，一条青龙啊，让这龙化成一头牛跟着太上老君。把这牛交给谁了呢？就交给赶车的这位徐甲，这车夫。徐甲前面赶着车，老君旁边还带着一个小童子，这个小童子非是旁人，后文书的汉钟离，这会儿还没投胎呢。
旁边带一童子坐在这个平板车上，也不是轿车，牛车拉一平板车，走到函谷关这儿。尹喜这位尹大官人有一手绝活，什么呢？识天文。过去来说，能观天象，这不是一般人干的活。他能看夜观天象，留下这么一个词儿叫“紫气东来”。这词儿说的是谁？太上老君。这天晚上，观天上星斗，发现东方这边有一股紫气，准知道有圣人要来了。是谁？没算出来。紫气有圣人，要黑气有妖精，紫气有圣人。掐指一算，哪天哪天估计要从函谷关这儿过，带着十几个从人就在关门口这儿迎着，迎接太上老君。老君来到这儿之后，赶车往前正走呢，尹喜一看这位老人须发皆白，那个年头没有几个能活过八十岁的，能活到这个岁数，一看这人绝对不是一般人，赶紧走到道当中撩衣拜倒，给老君就跪着。老君低头一看，啊，这位年轻人，你我宋美平生这身世大礼，却是为何呀？咱俩不认识，走道中间你给我跪着磕一头，这算怎么回事？礼下于人必有所求，敏而好学，不耻下问吗？你快点起来。老君下这牛车给他搀起来，尹喜抬头观看，一看额生参天文，准知道这是圣人。先师，小人乃是函谷关的官令，姓尹，单字明喜，字公文。我自幼熟读诗书，啊，也是明天文小地理，想拜一名师，得点传授，您看您能不能收我当徒弟呀？他可也不知道这位是谁，就收我当徒弟呀。老君一听这话乐了，嗨，我就是函谷关这儿的一个普通的老百姓，我们家菜地啊在西关，我住东关，就是赶车我是去种菜去，你这儿给我磕一头，这不没有的事吗？不能，我夜观天象，见紫气东来，非是旁人，绝对是您，您就是至圣先师，好吧。老君听到这会儿点点头，看你一片虔诚，说着话由打袖筒里边掏出这么一卷经文来，可不是纸的，也不是羊皮纸什么的，竹简。孔子不有这典故，五言三绝，竹简的经文，你把这个接过去。尹喜双手捧过这经文，打开经文第一卷，正好是这第一章，这个字儿可不多，上写道可道，非常道，名可名，非常名，无名天地之始，有名万物之母，故常不欲以观其妙，常有欲以观其教，此两者同出而异名，同谓之玄，玄之又玄，众妙之门。洋洋洒洒五千余字，看完了这五千字，尹喜跪地也不起来了。师尊，您可千万别走，说什么您得收我当徒弟。这经文里讲的是什么呢？治国之道，修身之法，无非是治国修身齐家平天下，就讲这些道理。主题就是俩字，无为，无为而治。这五千言流传到今天，还有个别名叫《道德经》，就是后来那《道德经》啊，老子这经文。看完这个，闻所未闻的，这上面这个理论、这个见识，这当时没有。哎呀，师尊呐，您可千万别走，您跟我回函谷关，闭关几日，您看如何？这个老君一听这有点为难。我可待的日子不能太长了，没关系，少待，咱待一百天您就走，行不行？一百天好，仨多月。老君一听这话乐了，好好好，闭关几日吧，就在你们家闭关这几日，我可不见其他的闲客，您放心，其他人我都给轰出去。就在尹喜他们家闭关一百日，这一百天爷俩干什么呀？就给他传授，传授这些个经文，老子的这些个著作，
玄经也好，天经也好，啊，你说这个上方啊，你哪有哪个师大呀？你有哪个师叔啊？这个师承啊，给他告诉一遍。包括这头牛不是一般牛，这青龙，五方上帝送给我的礼物，怎么回事？临闭关之前，来到尹喜他们家门口，尹喜是当地的官令啊，当官的，有家丁来禀报说，现在函谷关这边闹瘟疫，好多老百姓啊，这个都得病了。听说这儿来一位圣人，您看能不能想法给开个方子，抓个药给老百姓治治病啊？老君掐指一算，告诉虚假，你把那头牛牵过去。虚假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领这牛到大门口，来到大门口这儿，就听这牛啊咳嗽，这牛咳嗽啊，跟人那动静一样，就吭，嗓子眼里咔咔乱响。功夫不大，这牛嘴一张，牛打嘴里边吐出一团东西，褐黄色，这么大，这么一个团子。有大夫明白，拿过来一看，好，这是什么药材？牛黄。把这个破成小粒分给老百姓。哎，这牛黄、狗宝、马宝这三个并称为中医是三宝啊，中药里边有那三宝：牛黄、狗宝、马宝。马宝还有别名叫马粪石。它都是动物体内的结石，它不是粪里边爬出来的叫粪石，不是那么结石。粪石这个东西能为最大是什么呢？它能解毒。说好的那个狗宝，你碾碎一点搁嘴里边，它没有沙粒感，到嘴里是粉末状，这是好狗宝。那一般的好的牛黄狗宝你根本就买不着。这不光是中国这么治病，国外也有这个记载，就说这个动物的结石能解毒啊。在英国有一部著名的小说叫《哈利波特与混血王子》里边曾经提到过，哎，这我熟。《哈利波特与混血王子》里边有这么一回目，这个哈利波特呢，在圣诞节的时候收了这么一盒礼物，是一盒巧克力。这是他们一学院一个女生啊，叫罗米达·班尼送给这个哈利波特的这么一盒巧克力。这里边放了不少的迷情剂，就是一种毒药。吃完之后你就喜欢这人，谁放的药喜欢谁。这巧克力没等哈利波特回来吃呢，他那铁哥们罗恩先把这巧克力啃了，啃完之后坐在屋里边，俩眼捏呆呆发愣。哈利回来一看，你这怎么了？你认识那个罗美达弯女？罗恩根本就没见过这姑娘，他都叫出这名来。他说我认识，怎么了？你能介绍给我认识认识？你不认识他，你干嘛非要让我给你介绍呢？您不用不用喜欢他，您给我介绍介绍。这过来一看，那盒里边提鼻子一闻，这里边搁毒药了，赶紧领他找他们那个魔药课老师。这魔药课老师新来的，原来伏地魔的导师，叫霍格恩，叫霍拉斯斯拉格霍恩，如果没记错这名啊，翻译版本不一样。原来魔药课老师是谁呢？斯内普现在教黑魔法防御术，现在是老头教。来到这会儿，给他调解这个，配这个解药，迷情剂的解药。配完之后一吃，当时好了，就觉得我这脑子怎么这么疼呢？罗恩就说：“我怎么了？你吃了迷情剂了？”这时候那老师啊，拿出那么一瓶酒来，橡木陈酿的一瓶蜂蜜酒，说：“咱们仨喝点酒吧，压压惊。”把这酒倒下去。没等那俩喝呢，罗恩先喝头一口，喝完咕咚一下倒地上，口吐白沫，怎么回事？这酒有毒。没等配解药，这会儿哈利波特想起一事儿，什么事儿？他在魔药课混血王子的那个课本里边曾经读到过，粪石能解毒。这粪石，他国外那粪石跟中国这不一样，中国提粪石是马肚子里结石，马粪石；国外那英国那边什么呢？是山羊肚子里的结石。当时上这个魔药课器材那个橱里边就开始翻，翻出一块粪石，顺嘴里一塞，当时这毒就解了，这功效就那么强。太上老君给人治病，这咱们瞪拿的什么呢？就这牛黄，当时可并没有这个药材。神农尝百草的时候可没尝过牛黄什么样，有打这儿流的叫牛黄。后来现在你要去这个河南灵宝这一带，他当地老百姓过年有时候这个门口啊还贴点什么顺口溜啊，就有这么几句，叫这个新春正月23，太上老君炼金丹，家家户户贴金牛，一年四季保平安。现在那边还有这么一个民间的口头语，
历史上确有其事，仙丹救人。成语里边有这句仙丹救人，说的就是太上老君舍牛黄，把这牛黄吩咐虚假化成小粒，一人一个给他领走，不许收人家钱。你看看那个老君给治病不收钱，现在牛黄都买不着，你说这怎么比？你是和谐社会有录音的吗？这别法弄了。老君闭关一百日，这一百天出关之后，他手底下这徐甲来找他了，找他干什么？老君跟您商量一事儿，您不是要奔天竺国那儿访圣人吗？先往安息国那儿拐一弯，我就不跟您去了。老君听这话一愣啊，你不跟我去，谁给我赶车呀？我跟您说，我在这儿我招了亲了，定了一门亲事，我就不跟您走了。这怎么回事？他闭关这一百日，老君没觉出什么事儿，徐甲心里边犯嘀咕，怎么你在这儿闭关一百多天，回头听你的话，你得奔天竺国，奔天竺国你还先往安息国拐一弯。这个安息国是什么地方呢？按世界历史来说呢，这古地名叫帕提亚帝国，就是现在的伊朗，国土面积最大。那会儿东到古印度，西到幼发拉底河，北到里海，南到波斯湾，面积非常之大，也是这个繁华昌盛这么一个国家。先到安息国呢，老君满应满许告诉这徐甲，实际在出发之前就告诉徐甲，怎么自我到了安息国，我就把欠你这720万钱我就如数的给你，折成黄金给你。实际老君拿这话就考验了，你真的跟太上老君200年，这徐甲也糊涂，你就不琢磨琢磨你为什么能活200岁？老君是修道之人，他本身有道行，这徐甲一天经文没念过，也没打过坐，也没参过禅，你凭什么活200多岁？太上老君当初写过一张太玄生符，把这符烧成灰之后化到茶水里给这徐甲喝下去了，这徐甲活了200多岁，活到现在一直给老君赶车。实际老君是可怜的，当初就是一穷人，老君说得了，你也就甭上外边找活去，跟着我吧，管你吃管你住，一天给你100钱，到时候这个有朝一日我给你算这个总工钱，把所有钱给你一块结。暗含的老君心里边这意思，将来我要是归天继位之后重返天庭，我就领了徐甲一块上天了，这就给我看守坐骑了。徐甲不明白，而且老君这个话还不能明着告诉他，为什么？告诉他这算贪欲。一般人你告诉他我要让你成仙，他听挺高兴，哎呀好，我能成仙了。你只有这个念头，这就算贪欲，你就成不了仙了。为什么？你拿这玩意儿当好事儿，正经的神仙无欲无求啊，你拿这当好事儿，我成神仙，神仙神仙有能耐，有什么能耐？别人家有钱我穿墙过去拿走，王七学艺都听过吧，崂山道士不就这典故吗？他认为成仙有什么好处，说变嫦娥变一嫦娥，说有钱就有钱了，他认为这就叫神仙。实际神仙能在乎钱吗？当然确实老君该人钱不给啊，这个行为值得商榷，但是老君暗含这话没说，就要度他成仙。徐甲也说我这个在这儿招了一门亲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就是在尹喜他们家这儿有一个看门的门吏，这个门吏有一个妹妹，他看这个徐甲长得相貌不错，你看200多岁没变模样，始终是20多，为什么？喝太玄生符喝得早，不死之身呢，觉得这人不错，而且听他说来着，这个他好像还有一笔外债，老君欠的钱。那么这门吏怎么知道呢？闭关这100日，外边所有的事情呢，家人不进去禀报，写在竹简上，接着墙扔进去，递到闭关的地方，每天有公文有什么呀，尹喜拿过来之后打开了看，有什么事写在上面的看，每天批阅公文，然后再拽出去。他这么处理，毕竟他当着这个官令呢，平常有公事你不能说100多天你不管不处理公务。他就跟这门里说了，这徐甲呀跟这门里说，您那个能不能给我写下来进去通禀一声，老君该裸钱的。
720万钱。我家你说你踩着我，该你那么多钱？那是，你看这年头啊，200年的贡献，是吧？你让老君把这钱啊，想法儿先给了我，我就不跟他走了。这门里一琢磨，真是一好差事。我有一妹妹还没嫁呢，干脆把我这妹妹撮合撮合，嫁给这车夫，就将来这有钱的主啊，就这主意，就把他妹妹嫁给这车夫。实际这个姑娘并不是很喜欢这徐家，但是那年头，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有父从父无父从兄，家里边父母下世早，只能听大哥的，就嫁给这车夫徐家了。我在这装了亲，你们钱给我，我娶媳妇等着用。老君一听这话，叹口气，这一直都已经出了函谷关，就追到道旁了，来这儿要钱来。老君心说：好，我这传扬出去，我一神仙，该人钱。哎，说虚假虚假，你就不想想你为什么能活200岁？我实话告诉你，你给我赶车这些年，我感激你，我心里没忘你。我原本想渡你成仙，可是眼下你就为这点钱，你值当吗？你要说给你钱可以，我日后必然把这钱还给你。当初我许给你了，到安息国才给你呢。现在我没有钱，到安息国那会儿我就有范辙了，有什么范辙你就甭管了，我就有还钱的办法了。你现在着急，好，还钱不要紧，你把那张泰玄升符还缴出来。说实话，照着徐甲嘴上抹子这么一把，由打这嘴里掏出一张符来，当时徐甲一堆白骨倒在道旁死了。老君叹一口气，尹喜旁边吓一跳，哎呦呵，这玩意儿这脆生啊，这个说死就死了。好像老君他该有此劫，原本生死簿上写他呀73岁就应当去世，这坎儿还过不去，他活200岁，这都算他饶了。哎，日后啊，我再报他给我赶车这个恩情。这那白骨怎么着，我给他埋了。哎，你别给他埋，日后这儿有一场缘分，在这儿还得有段故事。这个徐甲他在这儿一堆白骨挡在这儿了，日后谁跟他有缘分呢？就是老子后来那位门人庄子，庄子修啊，不是庄子建啊，庄子修。庄子修原本是前世的蝴蝶，这天打马下山，庄公有一个爱好，他好闲游。庄公闲游出荡蓬溪，瞧见了他是骑马我骑驴。这天闲游无事，下到山来一看，道旁有那么一堆白骨。当时间庄子修心生恻隐，由打葫芦里边掏出一粒金丹，顺着这白骨嘴里就给送下去。当时这一堆白骨站起身来，头一句话：“你把那车钱还给我。”后来这段故事呢，流行了一段太平歌词，叫《骷髅叹》。庄公打马下山来，瞧见了骷髅倒尘埃。这个骷髅是谁？就是这位虚假。当时这些庄子修一叹起：“哎，小人得地，还有私财。”有这么一句话。不是谁欠你的钱？一说老君欠我的钱，好好好，我去向老君请示。他朝老君请示，老君说呀：“你把那真魂啊瞪出来，送到阎罗王那，让他转世投胎。转世投胎啊，我不是该他720万钱吗？我加倍偿还。怎么加倍偿还？我给他一国的财富。这一国家在哪儿？可不是在中土，东洋大海之上。”投胎转世还让他姓徐，因为这上辈子没福啊，死这儿了，这辈子得有福啊，给他起名字叫徐福。这徐福是哪徐福呢？就是秦始皇派到东洋大海求仙访道带500童男童女那徐福。徐甲投胎转世到那儿，你自己成立一国家，这一国家所有财产都你的。后来他在东洋大海之上求仙访道，访着了没有？访着了。仿着可不知道，仿着妖精。这妖精是谁呢？前书咱们说过，咱这书里有一老妖精，您各位可别忘了，仿的神仙就是他。后文书这个铁拐李带何仙姑这几个在度化徐福，这是后文书。他打徐福这儿这一生死了之后呢，历经几世又转世投胎，得了却之前的这个夙愿。他跟谁的夙愿呢？就是那门里，还门里他妹妹。再转世投胎的时候呢，老君给他一便宜，让他随着自己姓，姓李，还要他前世的名字叫李，投胎到老君门下姓李，起名叫李甲。
那个女子投胎转世是谁呢？杜十娘。她那门里投胎转世孙父，为什么呢？上一辈子孙父撮合这俩，你不应当撮合他俩的缘分，这一辈子让你搅和他们俩。上一辈子徐甲为了一个女子丢了性命，上千年的这两百年的道行也给丢缺了，这一辈子怎么偿还呢？让这女子为了你丢缺性命，她为李甲投的江了，上一辈子为他舍了720万钱，这一辈子让他怒沉百宝箱。咱说这是封建迷信宣传因果报应吗？这书里就这么写的，咱说这书是传统书，他就这么写的，咱这都后文书，咱后文书再批。虚假这边倒在这儿了，临走之时太上老君嘱咐这位观音子银喜说，你在此处修炼，头几年你先炼丹。我为什么要走呢？我先不到安息国，要到蜀中去一趟。蜀中四川，蜀中有一个地方叫青阳寺。青阳寺这儿呢，有这么不是青阳啊，青阳寺。青阳寺这儿有这么一户人家，老袁老爷两口子，活到120多岁。当年我周游天下之时，曾在他们家住过。那会儿我说了一句戏言，他们家这一辈子没有儿子，我说你要是立够了500件功行啊，再没有儿子我投到你们家，说这话得应验。结果他们家这老两口子活了120多岁了，还没儿子呢。如今我得先把这事儿了了，然后才能去天竺国，我要奔青阳寺。你呢25年以后再去找我。为什么要25年呢？这两口子立500件功行，还差25件和一年一件大功行啊。那不是说扶一老太太过马路，当然咱轻易也不敢扶老太太过马路，你知道吗？容易判刑。这个就是不是说一般的那好事，得开个粥厂啊，布施啊，得立大功行啊。说这25年之后你再去蜀中访我，等他那会儿功德也满了，我也投到他们家了，你再去青阳寺找我。头几年由达老君走以后，这位银喜干什么呢？悟道炼丹，就这两件事，所有的事物都不管了，就算闭关修炼了。一直到这25年最后3年修炼千余日，可就有点道啊，也是前知500年后知500载了，自己只身一人就奔蜀中来了。来到蜀中这地方访这个青阳寺，到蜀中这一打听，青阳寺在什么地方，打听一个人，人不知道，问这人，这人不知道，说我在这个蜀中这儿住了几十年了，你家在这儿住好几辈儿，就没听说过有这么一个地方。这引起纳闷儿，怎么他在这儿，人家老百姓在这儿住了几辈儿几十年了，愣不知道这个地方有一个地名叫青阳寺。那难道说老君诓我？这不能啊，那是神仙，他说出话来那跟一般人可不一样。应了你这钱借我3月之后还，你半年都找不着他，那跟普通人不一样。这没有这么个地方让我上哪儿找去呢？银喜可就围了南门，就在蜀中这一带就住下了，每天闲来无事出去散逛。这一天走在外边盘山道上，就看有打山路上过来一小童子。一看这小童子啊，长这个模样挺面熟，看着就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谁呀？就是当初赶车跟着旁边那位童子后世的汉钟离。一看这小童子啊，脸上有焦虑之色，就表情很着急，好像是在找什么。一边走一边叫唤，怎么叫唤？咩咩，学羊叫。这也许看着纳闷，怎么回事？到跟前问，上前深施一礼：“这位小哥，我看你面带焦虑之色，您这是在找什么呀？”小孩一抬上眼皮看看，哦，这位先生，我跟您打听打听吧，您打那边道上来看见一头羊没有？羊没看见，什么模样的羊啊？
一头青色的羊，青色的羊。也许一琢磨，青羊，老君告诉我那地名叫青羊寺。这孩子问我这看没看见一只青色的羊，甭问，跟这地方有关系。怎么老君说话暗藏玄机啊，就说没这么一地名，如今这童子可提出来了，我看这童子还眼熟，掐指一算，这孩子前一辈子跟着太上老君那。你找这羊干什么呀？嗨，我们家呀头两年得一少爷，这少爷今年3岁了，不会说话，打生下来之后啊也没有别的爱好，生的当天有打门外边撞进一头羊来，这孩子就喜欢摸着羊脑袋哄着羊玩，最喜欢的就这物件，结果这羊啊丢了，也不知跑哪儿去了。正说着话，有打尹喜后腰上就有一东西，一顶两顶，顶了尹喜两下。尹喜回头，是这头吗？哎，就这头。哎，怎么您给带来了？可不是我带的。你们家小公子姓什么呀？你们家公子姓李。好，我们这个公子袁老爷120多岁才得这么一孩子。尹喜点点头，好啊。这位小哥，你能不能领我去见见你们家这位公子啊？哦，您见他干什么呀？他又不懂事儿，嗨，你去通禀一声，告诉你家公子有故人求见。孩子一咂嘴儿，你家少爷3岁，那就有故人了。不是您这个玩笑，不玩笑。你们怎么一个故人呢？哎，我跟你家公子乃是师生之谊。你看看，林子大，什么鸟都有。这天底下还有这个道理吗？啊，您这上门上赶着给当老师，不，他是我老师。你没明白？啊，您不是说胡话？这出家人不出狂言。好好好，您跟我来。来到家里边，您进去给通禀一声。这小童子领着这羊进院，家里边原来也挺着急，孩子就喜欢这头羊，问这孩子找回来了，找回来了，路上还遇有这么一人，怎么回事，跟我说这番话啊。哦，见见这位先生长什么模样，出来一见，穿上打扮，举止动作，言谈话语，这是个正常人，怎么会有师生之谊呢？你进去给通禀一声。3岁小孩儿屋里躺床上那正哭着呢，小童子见公子，你徒弟来了。小孩一翻眼皮，3年不会说话，光会哭，我不会说话。这会儿这孩子说了话，命他进来。哎呦，这童子一咧嘴，我的个天，怎么我们这少爷说话了？好家伙，听说话这声儿够苍的。很老气，你这么命他进来，中气十足。说好，我这就让他进来。小童子又打屋里噔噔噔几步，我们家少爷请您进去。来到屋里边，观音子撩衣拜倒，拜倒磕头，就看有打这床上这小孩一屋身坐下来，照着亥下那么一缕，哦，没胡子，废话，3岁孩子哪有胡子，什么一缕？观音子一抬头，师傅，您甭捋，臭韭菜，您还捋上了？有胡子有胡子，没胡子捋鼻子。这一翻身坐起来，可了不得！好家伙，啪一下把这房顶就挑开了，当时间现出金身，高有10丈，金光万道，瑞彩千条。哎呀，居家大小一看都傻了。观音子撩衣拜倒，口称老师。这会儿家里边人可就知道了，这是个大罗金仙。哪够神仙可不知道。老子盘膝还坐到这床上，问他：“我的徒儿啊，我一走这些年，你修炼千余日，可有何造诣？”师傅，您走之后，我把您西行之事编成36章，写成《西生记》一书。如今您那本《道德经》，我已让它广布于世。在社会上你就流传开了。好好好，这是你的功德。徒儿啊，
你近前来。说一声近前来，观音子站起身来，走到近前。这时候太上老君掐诀念咒，由打四方天上五方接地四重曹各路神仙全都给拘了，干什么？进殿封官。哦，不是封那个范江湖蒋平那个啊，封他为文史真人。你这个名字你得提鼻子，这名字文史真人，哪个史？开始的史，文史真人。文史真君封为无上真人，告诉各方的神仙，这是我徒弟，以后这就算有法号了，文史啊。各路神仙过来行礼，挨个给引荐啊，这是德字儿，这是文字儿，这几个是你师弟。他师弟谁？火龙飘渺啊，还记这两位吗？当初点化龙爷那俩，挨个都叫来，这么一引荐。当时间老君家里边这些人，就这李员外他们家全家200余口一齐升天，好，一人得道鸡犬升天，家里边200余人全部升天做神仙。你说这个神仙的这个福利，这个待遇很优厚，知道吗？他这个名额比较充裕。老君升天，带领银喜文史真人来到昆仑山八景宫，每日里无非就是打坐参禅炼丹修道。这一日师徒二人正在八景宫内对弈下棋呢，翻军长地雷，军棋不是下围棋啊，这正落着子儿呢，就看太上老君拿起一棋子儿来，刚要往这儿放，突然间老君若有所思，一阵心血来潮，这棋子可就没放上去，端在手里就不动了。观音子一抬头没敢说话，看老师这表情好像有事儿，怎么回事？大概趁了有这么一盏茶的功夫，老君把这棋子放上去。这会儿延禧说话，师尊，咱们重来一盘，我让您啊，行吗？什么意思？您这个，看您这表情好像……老君掐指一算，站起身来，告诉云喜，随我来，奔哪儿？奔八景宫后边养牛那牛棚。这牛棚这头牛，咱刚才说了。那条青龙啊，伏羲帝手下一条青龙啊，随老子出关的时候化作青牛，老子投胎到蜀中千阳寺的时候化成这只青羊，他升天的时候这可就一直跟着他了。游历天竺国回来一待多少年，这天掐指一算，这牛丢了。他这头牛老丢，不是一般的丢，经常丢，然后《西游记》里就丢过一回，我这书里边最起码他就丢3回往上，后面还得挑去河阳沽了，咱后文书再说，这个且说不到了，最起码得2个月以后。当然如果三队每周啊都把这一场当的话，还是有希望。掐指一算，这头牛现在不在牛棚，来到牛棚这边一看，小童子趴在地上睡着了。这童子是谁？就是那韩崇礼。哎，一叹气，该有此劫，告诉文史真人去把这童子叫醒。来到近前，还睡。燕儿，兄弟，起来！这么一惊，孩子一问，干嘛呀？睡这么香，还睡呢？牛呢？不拴着呢，你自己看。回头，哟。牛哪儿去了？一抬头，老君在面前站着。哎呦，师祖，我没看住的。少说废话，告诉文史真人，你现在快去华山紫霞洞。你有一个师弟，姓李，单字明玄，现在紫霞洞有难。咱这书可就接上了啊。头仨星期以前我正说到这儿。
李玄是谁？就是后文书这铁拐李呀、啊，这玩意儿还不缺呢。李玄到华山这会儿要访太上老君，来到这儿遇上一个道人，这老道人自称我就是老君，领着他进洞。进洞之后说，告诉他想成仙吗？想成仙，有一个简便的方法，我把你吃了，吃完之后拉出来，你就成仙了。整在华山紫霞洞，这是当年老君在这炼丹的地方。说现在你这师弟李玄就在华山紫霞洞，你快去，你去晚了他就被妖精给吃了。这妖精是谁？就这青牛精。哎，一下没看住。当然了，这地根企业他也不是我教育出来的，伏羲帝教育出来的。这回头我得跟伏羲说一说，老君推卸责任，知道吗？这不算我责任啊，他教育的，他开的蒙，这算他徒弟，这不算我徒弟，你知道吧？快去！临走之时，给文史真人揣了一件宝贝，什么宝贝？一面小铜镜，照妖镜，拿这镜子去，然后告诉这童子，你拿上打牛鞭，打牛这鞭子，拿起这鞭子来，你跟着去。这两个人，一个戴着照妖镜，一个拿着打牛鞭，就奔华山来了。上文书说，洞里边这群小妖精给李玄扒一精光，正往这锅里扔呢，扔了三回没扔进去，个儿太矮。有妖精出主意，站在灶台上有一个往上蹬，往锅里边扔。眼看着李玄扑通一下就要扔进去，离老远，文史真人我就看着，千里之外，漫闪慧目，一看不好，要扔进去，再赶过去来不及了，怎么办？一掐诀，一念咒，由打这北海里边掬出一块冰来，半悬空打散了，唰一下就拽到这锅里。李玄扑通一下掉到这口汤锅里，心里话说完了，这可算交代了。开水烫一下，咱各位都有这经验，你甭说你跳到开水里边，你拿着手指头蘸一下，你这都得缩了半天，这全身扔到开水里，这受得了吗？一闭眼就死了。哎，这死还挺舒服，哎，没什么感觉。趴着灶台边往下一看，这群妖精底下是呼啦呼啦啦，这拉着风箱就看锅这儿嘟嘟嘟嘟，这儿还生着火呢。李玄趴着灶台往下一看，我说，这群小妖精一抬头，怎么这人还说话呢？进了锅来，哪位上来收来给我搓搓后背？啊，这个多少钱？三档，我买票去还是怎么着？哎，这人怎么不怕烫啊？加柴火。接着赶紧添火，底下这还烧火。前面那妖精化成老君这青牛精，他那还等着呢。这佐料都备好了，倒上醋、酱油，点点香油，切个姜末，海鲜放进去。这筷子准备得了，酒也烫好了，等着，怎么还不熟啊？刚才不就告诉水开了吗？快点上来，我得站着，我得站着，快点！旁边一小妖精跑到前面，大爷，不好了，这人不怕烫，怎么不怕烫？见水里边问要搓背的，搓背的，有修脚的，他要不要？这个怎么还这算怎么回事？我去看看。跟着他就奔这后厨来了，来到后边灶这儿，这会儿文史真人可就赶到半悬空中。朝下拿着照妖镜一照，看这妖精在哪儿啊？三照两照，哦，紫霞洞这儿呢。告诉童子把那大牛鞭给我，一伸手，把他鞭子接到手里，离柳这么两里多地，一抖这鞭子，就听啪这么一声，鞭梢一响，这青牛精一听这声，心里咯噔一下子，谁家放炮呢？怎么我听这个声音怎么那么熟悉啊？不行，这谁跟我开玩笑？我得出去看看。他就怕听这声啊！好家伙，文史真人站在这洞外边，把这鞭子可就抡开了。鞭子怎么这洞外边还好些个小妖精？先把这妖精打退。好家伙，这鞭子一抡开了，那就纵打一线，横打一扇，收回来一团，扔出去一片，有散没正，
把他七节一抖，放毫光，架波抽打走四方，前打浪子踢球式，后打背剪披脊梁，左打胯骨登山脚，右打片马扣里裆，下打黑狗滚地躺式，上打朝天一炷香，把鞭子啪一抡开了。这帮小妖精哪是他的个儿？刘大里边青牛精就出来了，抬头观看，哎呦，妈的个妈呀，我的姥姥！这人我怎么不认识？不认识，你叫什么姥姥？一看旁边站着童子，心里话说坏了，甭问呐，这是太上老君派来的，这童子我可认识。哎呀，要不是那天他跟人家那会儿打牌打输，他踹我一脚，我能下山？怎么？感情那天啊，这小童子跟那几个童子一块儿，几个人玩牌，说玩牌就斗狮子子儿，狮子子牌。斗输了，心里不痛快，回到牛棚里边，照着牛屁股上啪踹了一脚。等这童子睡着了，这青牛精啊做了一法术，让他多睡几天，他就奔山下边来了。在山下一待多少年，祸害生灵无数，今天拘他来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打不过跑吧，一翻身想要跑，那跑得了。文史真人把这鞭子往下一系，扭打着鞭梢头，伸出一长溜。过去这鞭子梢，不知道你哪位玩过这鞭子啊？鞭子梢现在普遍拿什么做？牛皮做的，一般牛皮鞭子梢，头是这样、个、的。它现在有这个，你看这个马戏团呢，有时候打这鞭子，前面这一点儿，鞭子头了不挂梢，打出去这鞭子不响。拿这皮子鞭子，现在普遍前面用这点鞭梢，用什么的呢？拿尼龙绳，用这鞭梢。有时候马戏团有这个，你手里拿张报纸，站出去几步开外，打鞭子有这技巧，你不能贴着跟前打，拉好这距离，排好杆子，拉好对儿，掌握好这个尺寸。这看这鞭子是多长，一般来说长这鞭子七尺鞭。一般这个鞭子作为兵刃，这是打清朝以后说软鞭作为兵刃入兵器谱。清朝以前在这个元明时期啊，那会儿都很少有人使这软鞭，过去一提鞭子都是硬鞭，多少节水墨竹节钢鞭的什么的都是这个硬兵刃，它算短兵器。打这兵刃站出去几步开外，这一鞭子出去，你看马戏团那这抖了一张报纸，打当件啪劈开了，再摘这短的一条，比如这么宽一条，啪劈开了，剩了一半，再劈这一半，最后剩一小条，怎么劈？德国见马戏团这也倍儿可乐，底下叫一观众上，拿着鞭子抽这报纸，啪一下，啪一下，抽到最后一下，啪一下，看这观众下课这刺儿写下来了。他前面挂着鞭梢了，为要这响啊，这亏是用的是尼龙的鞭梢。为什么用尼龙呢？这个东西滑，打到身上不发涩，它只是把这血皮肉给你剥开了。真正要用牛皮的鞭梢，牵这一点，这一鞭子下去，那就不是皮开了流点血的事儿，这整个下巴颏能见了骨头。前面牛皮啊，尤其这个干牛皮剪成条，这个玩意儿拴到鞭子前边，赶车的前面那就不叫鞭梢。长杆的头这，它叫倒梢，这用的什么？就不用牛皮了，改用狗皮，狗皮叫倒梢，打上去之后要这响。真正说赶车用这鞭子，有能耐的那赶车的甩这一鞭子出去，不能打到这牲口身上，这一鞭子出去让它听响。一开始训练它的时候呢，啪这么一甩响往前走，啪一甩响往前走，到后来一甩响不打身上，听着响往前走。爱惜这牲口，早先最早这鞭子只是作为赶车用，真正当兵刃，清朝后期。你要听这个说雍正节牙图，清朝的书啊，说评书里边有鞭子，之前也有的提纸鞭子多少的，这都扯臊。怎么在之前这个软鞭子不作为兵刃？它这个东西最结实，牛皮的嘛。我们早先有位老先生，唱快板的李润杰的徒弟，我开蒙的一老师，他拴板有特点。那会儿回来，人家板拴什么牛鼻子扣、象鼻子扣，就板头了有那么一扣啊。他拴不是，他前面不拴扣，他拿牛皮穿进去，
剪成条，一圈一圈一圈给这板儿逛满了，那眼儿给它添瓷实了。为什么呢？添瓷实之后不出那杂音，打到这个板上它不容易裂。灌瓷实之后，前面两个头一接，一长条啊拴多少圈，灌满之后前面拿线缝上，再用那个平常甩穗的线呢，直接两股往上那么一箍，底下扣一系，它那嘎头小啊，打起来不碍手。再有一个金刚，那扣小不容易接触到手啊，这个上面不容易存这油泥。你看好些唱快板的头了，那嘎头上面一块黑红穗，上面有那么一个黑点，那平常收了拿着一劲，您老拿手盘着，你说能好得了吗？那核桃你盘时间长了还没棱，更何况这个拿着线，拿着牛皮拴这板，他告诉我这结实。拴完之后用牛油啊把它打软了，为什么呢？让它润了。这东西它吸了牛油之后往外一照，你再散它都不散了，把这眼儿就给它彻底灌满了。打鞭子也如是，这鞭子为什么出去得蘸水呢？加大这重量，它涩呀，出去这一鞭下去，过去有这个鞭刑，现在没有了。国外还有这个，有的地方治小偷的拿着鞭子打，真正的那打鞭子，好家伙，那惨不忍睹啊！一般的打着前脸不去打，打后背。有个电视剧，你看这个反映了过去日本鬼都不算啊，反映这个拍古代题材里的，照前脸啪啪啪，没那么皮。古代真正作为刑法，只能打后背，只能打后脊梁。为什么这个地方呢？没有什么要害所在。你打前面，豁着脸，豁着眼，一下子这眼就瞎了；你打着鼻子，一下子鼻子就豁了。鞭子对你，温史真人记起这鞭子，啪往下一甩，有打这鞭子梢头了，一股子鞭梢可就抻长了，奔着牛就下去。下去干什么？捆它，一直到下边。照着牛头这叭那么一甩，由打牛犄角两侧一分，这一股变两股，打这四个牛蹄子下边拴了一个牛蹄扣，这牛一咕噜翻身，猛一下，青牛精可就现出原形了，给这牛捆起来。小童子走到近前，照着牛胯子这啪啪直打，让你跑，让你跑。这牛一回头，废话，你哪天不踹我一脚，我能跑？这俩斗嗝。文史这样过来，行了行了，别打了，赶紧的，上天去交旨去吧。你找太上老君交旨，我得进去搭救李轩。来到后厨这，李轩还洗着呢，锅里边正正美着呢，水怎么？我说添点柴火有点凉哎，他这还洗着呢。文史这人进来了，哪个是李轩呢？故意问那么一句，哪个是李玄？屋里就一个，光着眼子在锅里这躺着呢。哪个是李玄呢？李玄一抬头，哟，你看这位这模样，您是老君座下大弟子观音子文史真人？假的，假的，甭蒙我啊！刚才妖精要吃我，我不知道现在为什么这水温了，这个没上来，少来这套，你又变一模样是吗？谁跟你开玩笑？赶紧出来，出把衣服穿上，去穿上，你出家人像什么样子？快随我去见老君。这会儿李轩不敢开玩笑，怎么？这大概真是我师父，怎么？老君座下大弟子，你可有凭证？拿出一照妖镜，这是老君给的，你有鉴定证书吗？啊，凭什么说？少废话，把衣服穿上，跟我走。由大锅里边把李轩掏出来，这样一做法，衣服给他穿上，带着他奔八景宫，飞到安全空中。这回李轩不信了，怎么？他没有法术，飞在空中他不会做法，架在云头之上，这边瞪着他，子一撒手他就掉下去了。哎呦，我说师哥你慢点，我运杆。好，刚才汤锅里你怎么不怕呢？这会儿想你怕了，赶紧走。功夫不大，童子领这牛，文史真人领着李玄，可就来到八景宫。到八景宫这边，老君吩咐李玄让他进来。进来之后，找了一石盆，
㧟了一瓢清水往这盆里一放，告诉李玄，李玄叫他名字。李玄一看这老头知道我叫什么名字，他不敢认得这是不是太上老君，之前上过一回当了。这位老先生，老先生，我不算命，叫我老先生。过去趴这盆里，你自己看。来到这盆旁边一看，前世上界与司花仙丽这俩人怎么吵嘴，怎么斗嘴，前一辈子怎么回事，他在江里边怎么捞的何仙姑，全在这盆里过一遍。这儿跪倒磕头，师尊呐，快度弟子脱离苦海，你现在没有道行，怎么呢？我呀现在跟你说不着，没法点化你呀，跟随你师父还回华山。我还回去干什么呀？您在这儿，我回华山。哎，你就在华山的紫霞洞，在那儿修炼，我让你师父指点于你，赐予你玄经三卷，上中下三卷玄经，把这玄经收好，并赐你宝剑一口，带着这口宝剑能防身。你到华山之上，让你师兄给你找两个服侍你的人，你在那儿先修炼三年，再来昆仑山八景宫找我。这我可舍不得离开师尊，快去！说声快去。文史真人可就领着李玄又回华山了，奔哪儿？还奔这紫霞洞。来到这会儿，文史真人掐指这么一算，师弟，师尊让我给你找两个仆人，你知道我给你找谁吗？这我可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你不会算吗？我现在没有法术。哦，看，那我误会了。是这样，你看师尊送你一口宝剑，玄经三卷，我这当师兄的也不能说没有个见面礼呀，无以为赠。得了，师尊给我这口照妖镜，我就给你留在这儿，你揣在怀里，因为华山之上修炼的成精成怪的这几个妖精可不在少数，你在此地修炼并不安全。师尊为什么单把你派到华山紫霞洞？一来这是当年老君在此炼丹之处，二来此地妖魔甚多啊，与你这磨练心智大有不易。我给你找两个仆人，你跟我来，带着李玄往这山下。山下有这么一座矮山头，离着山头不远处，文史真人告诉李玄，师弟你来看，随手这么一指。李玄说看什么呀？看那座山头。我看见了，有妖气啊，妖气，看看，没亮，看不出来，你仔细看，仔细看，看半天还是看不出来，仔细看看不出来，你使劲儿看，这是使劲儿的事儿吗？我现在没有道行，你怎么看出这妖气呢？你看那地方雾气昭昭，若隐若现，这里边有一股黑气，能看出来吗？是，这山头是比别的地方暗一点。好，这个地方必然有妖怪，没别的，我让这俩妖怪来伺候你，给你当徒弟，你看行不行？我找妖怪当徒弟。哎，说到这个，文史真人掐诀念咒，把当方徒弟就给拘出来了。徒弟来到近前一施礼，二位上仙召唤小神，有何贵干？文史真人问这徒弟爷，远处那山头那地方有妖怪吗？有，几个？两个。什么妖怪？给我讲讲这来历。哦，二位大仙是远道来的，不知道这是什么妖怪。不知道这俩什么妖怪？这两个妖怪可没伤过人命，一个是一兔子精，野兔子精，一只大黑兔子，
另一个呢是一雉鸡精，野鸡呀、啊。这兔子精在这儿化成男体，化的是个公的，那野鸡精呢化成一女体。这俩妖精经常下山，那兔子就勾引女子，吸其千红修炼。这野鸡精呢下山勾引男子，吸其元阳修炼。所幸有一劫，这两个妖精在此处啊，只是把底下老百姓啊蹬到山上来，行完苟且之事再送回去，没害过人命。哦，也就是说作恶不多吧，作恶不多，你这看怎么说？他是在老百姓身上，他算作恶不多，他可欺负我们，当方土地山神，经常受他们差遣。好，也搭着这地儿妖怪多点儿，长期国界没人管，这上方神仙也没有派这儿打黑除恶的，妖精太多，我们这地儿啊稍有不顺心呐，这些妖怪就来拆了我们的庙，扒了我们塑像，苦不堪言。不知二位上仙今日来此处，可能除却这些祸害呀、啊？文史真人点点头，那你不必着急，这饭得一口一口吃嘛，一步一步来，这地儿的妖精存不长，你放心。领我二人前去，好好好，您二位随我来。土地领着文史真人还有李玄，就奔到这洞府外边来了。感情这个妖洞外边也有些个小妖怪，小兔子啊，小鸡仔啊，还有那个没化成形的鸡蛋呢、啊，各种各样的妖怪，在门口这儿都是些小妖怪，干什么呢？这儿正玩耍呢，啊，有的这儿磨活，有的这儿编腿，有的这儿练功，有的这儿的互相盘门道。今儿你下山去，我下山去，下山我去买什么好玩的玩意儿，互相攀谈。文史真人快到这洞府门口了。告诉这土地，你呀回去吧，别让这俩妖精看见了。啊，待会儿我再叫你出来。好，土地爷可就回去了。文史真人站在这洞门外，往这洞里观瞧。站了一会儿，这些小妖精可就注上他的意了。离得有多远呢？大概起有这么20来步远的距离，离这洞府。打这山底下上来俩人，那这些妖精能看不出来？这正说着话，一会儿功夫，这些妖怪全部都来，就看着这俩人。文史真人看了这么一会儿，一瞪李玄这袖子，高走，石头上，这俩妖怪没回家。这您都能看出来，这再看出来，你看门口这群妖怪，小妖怪，小妖怪在洞门口这么闹腾，没有家教，家大人不管着，准没回来，外出了。不是，您看您这个，这是您这是怎么算出来的？这还用算吗？阅历，当神仙没有阅历能行吗？这也是经验之谈，走吧。咱奔哪儿去？先到山坡底下。你这么长时间也没吃饭，我得带你去吃点饭。当神仙不用吃饭吗？那是我不用吃饭，你现在还不是神仙呢。怎么你这会儿不觉着饿是吧？你先吃点东西。你上华山那会儿，是不是有人送过你几粒金丹？哎，您怎么知道的？我当神仙这点事儿我都不知道，我还当神仙。有一叫王大官的给你几粒金丹，一共2粒，他给你一粒你吃的是吗？啊，是啊。你为什么到现在不觉着饿？你现在还没脱离凡体呢，没有辟绝烟火，要不然为什么老君吩咐让我给你找俩仆人？找俩仆人算你徒弟，一来你传授他们一些个经文，二来这些人能伺候你，因为你现在还没有断绝五谷，你还得吃东西。之所以你现在不觉着渴不觉着饿，就是因为在山底下
王大官给你那粒金丹起着作用，等这药劲儿一过，你可就觉出饿来了，你这身体受不了，先去带你去吃点东西。两个吃完东西再回来，到洞这一看，这会儿李玄可发觉出来什么，这洞上面这黑气比刚才可厚了一层，这就明白了。妖怪回来，师哥，我可看见这洞府上面有黑气。好，就这么练啊，就这么练，保持住，别着急。再看这洞门外，这些小妖精可就看不见了，怎么都回洞里边了？甭问，家大回来了，这进去得伺候着。文史真人站在洞门以外，倒是有这么一石头门，在这儿啪啪啪一打门环，开门来。叫一声开门来，啪，开门来，喊两声，里边没人搭声。文史真人有点不高兴了，冲里边喊一嗓子，太，太了一声，带胳膊带腿给我咕噜出一个。神仙骂了，带胳膊带腿咕噜出来一个。这时候里边听见功夫不大，咯楞一下，千骨拉开，就听里边只有咣当一声，门分左右，犹大里边这群小妖怪子就撞出来了。再看后边这两位大王爷，就这一男一女，这两个妖怪一吐精一治己精，往这洞门口这俩妖怪这么一站，两边小妖精排列好了。李玄抬头观瞧，当时一捂嘴，怎么回事？差点乐出来。看眼前这俩妖怪，就这女妖怪，好，捯饬的那叫一花枝招展，头上烫着一个鹰不落的飞机头，鹰不落的飞机头啊，这头发都滋滋着，这要来只家巧啊，准站不上去。好，这头发丝外滋滋，脸上画了一张烟熏妆，大黑眼圈，画着一深色的嘴唇，上半身勒着一块布，袒胸露背，底下的小超短裙一扎来长，你就琢磨这妖精人性怎么样。好，这脚底下拿石头拉子开的这么一高跟鞋，往这一站，上嘴唇特别长，下嘴唇特别短，这个上嘴唇把下嘴唇都包起来，正面。再看旁边这兔子精，就这男的，这男妖怪，李玄更乐，这兔子精捯饬的还不如那野鸡精呢。一看这兔子精啊，身上穿了一件黑色蕾丝镂空的这么一件连衣裙，里边任妈没穿一条钉子裤，这头上剃着一圈光，就当着件儿，留着一绺头发，这么长着。再一看这五官，李玄更乐了，这五官相貌，长两道短眉，这俩眉毛还不是一边短，一个稍微长点，一个稍微短点，一双怪眼。怎么叫一双怪眼呢？这俩眼睛啊，说对眼儿吧，不是斗鸡眼儿，说正常吧，也不得正常，什么模样呢？一个眼珠子朝前，一个眼珠子斜着，就这么回事。这不好来啊，这来一回这缓半天这个。你琢磨这模样，这眼睛直，这眼睛朝里。跟李锦听。蒜头鼻子，菱角嘴，一嘴碎芝麻牙，黑牙根，白牙尖儿。这俩耳朵朝上支棱着，怎么兔嘛？俩耳朵支棱着。好家伙！看这雉鸡精的还好点，看这兔子精有一特点，怎么你逮不着他说话，是跟你说还是跟旁边哪说？这俩妖怪一出动，那兔子精先说话，瞅这雉精，妹妹，我在这儿，哎哎，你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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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妹妹，你那口粮来，这是句黑话。妖怪有黑话啊，你这口粮来了，什么口粮？这俩是男的，这归你打扫。得你得着，看这长得还挺俊的，
那我可骗你了。问问这俩什么来历？你们两个凡人，凡人。文史真人一听这气，我是凡人。好家伙，大徒金仙看上老君大徒弟，瞎了你的狗眼！你们俩人上我们这洞府门口这叫唤什么呢？叫！你们俩人，文史真人看着他俩，他也憋不住了。这个可是此地的妖孽呀、啊！说话不客气，可是此地的妖孽。我们在这得道有些日子了，有这么一句话呀，不知你俩人听说过没？什么话？叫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您说这佛教话，我看像个道教。你二人在此兴妖作怪这么些年了，我给你们找一好去处来搭救你们来。哦，你来搭救我们来了。这人口气不小，他自己危在旦夕还敢说搭救我。你怎么搭救我们呢？我给你俩找一师傅，你们两个乐意不乐意？找谁呀？谁当师傅？就是我旁边这位玉树临风英姿潇洒我的这个师弟，姓李，单字明玄，以后他就算你们的师傅，你们俩就算他徒弟，伺候伺候他，你们看好不好啊？我说各位怎么着妹妹？这人有病啊，来这儿说这几句话，这什么意思？他那意思来了，那个给咱俩当师傅，有这么一句话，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，这一张嘴给咱俩找一爹，这搁你你能乐意？那我不能乐意，凭什么是他？不是他，那他说的是那，你往那边看啊，哪个？你再指一遍，就他说。少说废话，你有什么能耐？凭什么当我们师傅？这俩妖怪，说实话过来，要给他俩擒住。文史真人还容得了他俩动手？手中拂尘这么一摆，照，这俩咕噜一下，噌噔咕噜一溜滚儿，由大地上翻身起来。呀哈！没觉出李玄怎么着，可看出这个人文史真人这可有道行。我说妹妹别废话，上！两个妖孽，一张着嘴，由大口中一团黑气。这李玄他们两个人可就照了，这股子黑气儿又腥又臭。李玄一闻，当时就觉得脑瓜仁儿都疼。哎呀，这师哥，你看这怎么办？别着急，把那镜子拿出来啊！又打着怀里把这照妖镜拿出来，就看咔啦这么一道闪，迎着太阳光照上一道光亮，这股子黑气可就没了，顿时间黑气全无。再告诉李玄，你那宝剑呢？宝剑，袖筒里拿出来，把这小宝剑往外这么一抄。文史真人把这宝剑接在手中，反手这么一拿，倒提宝剑，剑尖冲下，一指这两个妖孽：“你二人，说好听的，在这剑下受亡；说不好听的，我这一秃了一个，你俩这脑袋可就没了。”赶快拜倒磕头叫师傅，如果不然，你二人今日命休矣。今儿你俩就算死了。这俩妖怪不服啊，凭什么呀？抄把宝剑啊，你这拿镜子一晃，就算把我们给打服了。少说废话，这俩各亮兵刃，过来要跟文史真人打。文史真人连动都没动，拿着宝剑往下左右这么一扫，你看这剑尖万道霞光，唰唰两下，两边小妖怪通通给谋了，撂倒了，这些小妖怪就给宰了。这俩一看这情况，我的天，这是真神仙，怎么办？快跑！往哪儿跑啊？往洞里跑，关门。没等进洞呢，文史真人拿着剑尖这么一挑，把这洞门口啪一下挑出一豁口来，由打上面一束阳光照到这洞里边，文史真人立时间跃到半空，拿着宝剑往下一指：“你二人往哪儿走？走，尽管走。”
这俩走到哪儿，宝剑尖追到哪儿，就拿这剑光追着这俩妖精，左跑右跑，这俩没跑开，跪倒磕头叫师傅：“李大师，李神仙，我们错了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您是宰相肚子里阔，可以能够跑骆驼，饶了我们吧。”跪倒磕头喊师傅。李仙说：“哎，你二人快点起来，不必客气。”哎，这俩妖怪心里话说：“你看看，这个神仙不好惹，给我们当师傅这个说话倒是挺和气的。你看看，这得了，这是师傅就算认着了。我们可不知道您是什么来历。我是太上老君的徒弟。”哎呦，你看这我们这永远不是泰山。你看，您是老君的徒弟，那我们就算老君徒孙了。以后我们出去可以这么报，可以，你这出去别散德下去。你们俩这个就出去，你就这模样说是太上老君徒弟，先别说，甚半悬空中文史真人过来，怎么着？你们俩服了？服了，不敢造次。好说好商量不行，非得跟你们动粗的，在这儿好好伺候我兄弟，跟着我这兄弟上紫霞洞，带着俩妖精回到紫霞洞。这洞里边刚才咱说了，青牛精在这儿当妖怪，洞里边全是挂的野兽骨头，吃的那些剩的尸体就在洞里边扔着。好家伙，这洞里那个滋味好得了吧。告诉这俩妖怪，你们两个不许用法力把这洞给我打扫一遍啊！不用法力那得打扫得多的，哎，少说废话，把这宝剑往起这么一上，打扫。别说这俩妖怪还挺勤快，好家伙，前院后院东西跨院磕磕麻三接着拉勾窝缝边全都给打扫一遍，一会儿功夫打扫得倍干净。你就在此处修道，师弟，我可就走了。这三卷玄经你可好生的看着，别把这经文给弄丢了。再有一节，告诉这俩妖怪扭头，你们俩先出去。师弟近前来，李玄附着过来，师伯您什么事儿？这三卷经文你可别给他们俩看，这个不是他俩算我徒弟吗？千万别给他俩看，不是为你好，是为他俩好。师哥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到时候你们问，你可记住，这个经文一别弄丢了，二别给他们俩看，只许你自己看。哦，好，我记下了。告诉那俩妖怪，进来。这俩妖怪进来。师傅，你二位什么吩咐？你们两个好生照顾我的师弟。如今他还没有辟绝五谷，下山去买菜啊、做饭呐、啊，可就是你们俩的活。师弟，这两个妖孽如今还没有名字呢，你给他起个法号吧。哦，好，我给起还是您给起？你给起吧。李玄有学问，当时念书的。你们两个，我可不知道你们是什么变化的妖怪。跟您说，我是个雉鸡精，我这哥哥呢是一兔精。好，兔精、雉精，好。雉鸡精有，我给你起个名字，你就叫飞飞。好名字。兔精过来，师傅那我呢？你叫颠颠。嚯，您这名字是很有文化色彩，你是飞飞颠颠。这文史真人一听也挺高兴，好，你们两个就算有法名了。水点您这个啊，你就这么叫，叫着顺嘴嘛。好，飞飞还行，那颠颠我不觉得顺嘴。你们两个好生照看我这师弟，我可就走了。师弟啊，你可记住我吩咐你那两句，把这镜子、这宝剑还还给你。好，师兄您慢走，一直送到洞门口。李玄在此处修炼，一连修炼了这么一个多月，这天突然打这洞外面来了这么一个人，是一个女子，身穿一件白色的衣服，五官清秀，长得挺漂亮，就在这洞门外边这儿哭。李玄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飞飞颠颠干嘛？下山去买菜去了，回来给他做饭。
李玄在洞里边这正打坐呢，就听洞外边有人哭，来到洞外边低头一瞧，哟，这怎么坐一个女的？深山大林，这个女的是怎么来的？这是半山妖子峡洞啊，她一女子能跑到这个地方，这是人是妖怪不好说。上前深施一礼啊，这位娘子请了，不知你在此处啼哭所因何故？这女子朝上这么一翻眼皮，哎，师父，我乃是一个苦人。哦，苦人你可不得。那个事情还没有发生，那是宋朝末年的事儿。你怎么苦啊？我家里边啊，婆婆公公虐待我，我丈夫死了以后，他们非要给我嫁到外边，也是我不从，就逃到了这山里边。如今我这两只脚啊，是实在走不动道了。师傅，您看您能不能舍个好心，您留我在这儿住一晚上啊？哎呦，这，小娘子，出家人理当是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。按道理，我留你在此处住宿一夜，应当是大开方便之门。可是有一节，你是个女子啊，我是个男儿身，这个回头传扬出去，你原本是为了权宜贞洁你才逃出来的，这要有损你的名声可怎么办呢？这，那您看这眼看太阳就快落山了，您就忍心看着我下山就走了吗？那你就走呗，那你不走你还想等到什么时候？这山里边狼虫虎豹可多了去了，我要下山有个好歹的，您这出家人您担当得起吗？这实不相瞒，我这儿倒是有两个徒弟，我那个女徒弟还好说，我那个男徒弟是刚收的，他之前这个作风啊不太端正，回头我怕你要住在这儿啊，我这男徒弟心生歹心，这我更负不起责任呢。那，哎，师傅，我倒有个好主意，您有什么主意啊？不如你我二人结为夫妻，你的徒弟不就不动歪心眼了吗？啊！李玄一听这话一愣，你这叫什么话？我是个出家人呢，这，啊，旷野荒郊，你口出狂言，哪能有这个事儿呢？真正岂有此理！说实话，李玄一掸着袍袖要回这洞里边，就看这女子站起身来了，哈哈。这位师傅，我劝你今天你是从也得从，你不从也得从。哎，让你说着了。你如果不从啊，我可有法治你。他一说这话，李玄不是傻子，心里可就明白了，甭问，这是妖怪，你想怎样？哈哈，说到这会儿，就看这女子这么一抬手，由打这屋里边歘一下，这三卷玄经可就飞出来了，砰一把把这玄经攥在手里。李玄，我告诉你，我住在华山之后白玉洞，我叫白玉夫人，三日之内你到我这洞中与我结成夫妻，还则罢了，如若不然，你这三卷经文可就别想再见着了。